死者方奎，男性，年龄在35岁左右，死亡时间已经超过了48小时，也就是你们的24个时辰。他的头部和颈部均被砍断，胸口被割开，都是死后伤，包括后来用线缝合的头颈还有胸部，也是死后所为。你是说，凶手把人害死，割头、开胸，再合上？对，就是这么变态。变态？王管家做的，会不会多此一举？应该不是，他头部暴露的骨头和皮肉参差不齐，可以看得出这个人是砍了很多刀才把这个头剁下来的。我推测，这个人应该是个年龄很大、很瘦弱的女人。还有，他的左胸有一刀插得很深，出血量不多，有一定的生活反应。你的意思是，这一刀，并不是致命伤。那这一刀有何特别呢？特别的是，死者此时正不死不活，在这个时候，有人在生死临界点补了这一刀，而且他所有的外伤都不是致命伤，他真正的死因是死于一氧化碳中毒。一氧化碳是何毒？本官从未听过。一氧化碳是一种炭烧时会产生的有毒气体，一旦大量吸入，会导致昏迷不醒，直至死亡。他的肺部肿大也能说明这一点。王管家的遗书中不是说了，方奎死于烧炭，但遗书中并未提及方奎胸口中刀之事，并且凶手杀人手法隐秘，为何要做后面的事情？关于这一点，我也觉得很奇怪。或许，凶手不是一个人。乖呀，哎呀，好孩子，这不是小象里的。老婆婆，乖，孩子，这重量不对。心脏。王管家回到家乡，几经打听，才知道他的孩子在他流放时被我收养。找到我后，他才知道他的孩子和我的女儿在8年前就已经死了。我们2人将往日的碎片拼凑，才知道了当年完整的真相啊！所以，方奎身上那刀是你捅的。你可知你不杀方奎，他当晚也必死无疑。哦，这个我倒是没有想到。当日我只想杀了他之后便去自首，没想到王管家已经想好了杀他的方法。那日我在房间里逗留片刻，却不小心中了炭烧的毒气，一直昏迷。想不到这几日王管家担下了所有的罪责。不过那日我亲手刺他一刀，我也误会了。林县令，你当时知不知道王管家会自杀？我只听他说过，方奎曾对他有恩，可是孩子的仇也不能不报啊。他之所以自杀，也是为了救赎和报恩吧。林峰，你知法犯法，怎么对得起圣上对你的信任？钦差大人，您还是太年轻，
您不知道孩子对父母有多重要。我的夫人知道孩子惨死，相思成疾，得了失心疯，5年了，流浪在外不肯回来。而我，只要能为孩子报了仇，就算下了18层地狱，那又如何呀？聂兄，你说这个老妪为何非要搬走尸体，挖出心脏？方魁本无心，留着也无用。这案件的结果真让人难受呢。每一桩案件的背后，总会有一个让人心酸的故事。谁言寸草心，报得三春晖。这句话用在这儿虽不是很恰当，但道理就是这么个道理。哎，那个挺好看的，哎，你看那边，好玩的可真多呀！可好吃了，你也尝尝。明明约好跟我见面的，还去见别的女人，过分。